嗨，我是 Trek。又一部好作品结束，真的很舍不得。不得不说，这一次跨两季的作品，《葬送的芙莉莲》、《不死不育》、《香格里拉》和《药师少女的毒语》品质都相当高，追了绝不亏。而今天要介绍的《药师少女的毒语》第一季共24集，等同于小说第2集，想直接追后续的朋友可以参考一下。尽管动画大致已经把小说的内容做好做满了，但我还是想进一步补充各个角色的心境。我想《药师少女的毒语》会这么受欢迎，有一个很关键的因素在于角色描写非常之细腻，每一位角色在想什么，为什么会有这种想法，全部建构得清清楚楚。希望看完这期节目的各位能更喜欢剧中的角色们。注意，本篇内容很多是来自 FT Channel， 如有雷同，绝非巧合。在节目开始前，先来介绍本次的干爹红犀牛。哎呀，干爹真的是很懂，直接准备了两款风格迥异的玩具推荐给各位。Plan B 的出海之星是桥本有菜更名之后的最新力作，新的艺名叫做新有菜，能跟梦中情人负距离接触，想想就觉得刺激。既然是联名，整体设计当然会跟偶像有关。玩具外部除了能够看到拟真美唇，捏起来相当厚实，内部还有能够产生回勾感的枪式，包覆感十足。不止本体有料，还有新菜的水晶亚克力卡砖可以拿来收藏。喜欢新有菜的粉丝怎么可能不收集呢？另一项产品 Plan B 的排球妹就是否喜欢二次元的朋友了。要说这款厉害的地方在于，内部以沙球的气旋做灵感，设计成可以一层层突破的拨弄构造，使用者能够轻松体验到 S 级别的刺激感。心动不如行动，商品链接和我的限折300优惠码就放在下方资讯栏和置顶留言。红犀牛的商品都是经过测试严选的，他们天天出货，并享有业界最强的一年保固。现在下单还有 5% 加码现金回馈，赶快把好玩的玩具通通带回家吧。女主角猫猫生父名为汉罗汉，她从小就无法辨识人脸，导致她的父母一点都不喜欢她。无法认人的症状一般被称之为脸盲症，这是一种和脸部知觉相关的认知障碍。现实中最有名的脸盲症患者之一，美国的男演员布莱德比特。布莱德非常困扰，他说过没办法认人，这让他看起来很冷漠，好像是在耍大牌。在最极端的状况下，有的患者甚至没办法辨认出自己的家人或朋友。各位千万别以为辨别人脸是一件容易的事。以这张图为例，画面中被倒转的女子看起来眉清目秀，可是一翻到正面，整个脸就变得超奇怪。所以说大脑会影响我们看到的事实，罗汉就是最极端的脸盲症患者。不止亲娘奶娘分不清，就连男女也分辨不出来。长子是这副德性，罗汉的父亲就有了一个很好的借口，整天往情妇那边跑。罗汉的母亲也因为要挽回男人的心，整个心神都不在罗汉身上，父母都不管，罗汉也乐得轻松，整天沉迷于围棋和象棋。这边要补充一下，从角色的名字和官吏的称谓看来，这里的世界观应该是为古代中国风。既然是中国，那怎么可能会是下象棋？象棋只有日本在玩。动画组或许发现了这个错误，所以就将动画中的罗汉变成会下象棋和围棋。在罗汉的亲戚中，只有他的叔父罗门了解他。罗门教导罗汉，认人时不一定要看脸，可以从嗓音、举止或体格去做标记，然后再将这些标记连接到旗帜。这个方案非常有效，罗汉开始可以将人类做区隔。在罗汉眼中，这个活得笨拙但能力优秀的叔父是一枚龙王或车。这边简单介绍一下两者的差别。龙王的走法接近于西洋棋中的皇后，可纵横向行走或斜向行走一格，而象棋中的车只能纵横向行走。如果只论车和龙王的强度，龙王很明显强上一截，但如果是放在各自的战场，那两者的强度应该都是第一，重要度第二。所以说在罗汉心中，罗门是真正有实力的俊才，靠着把人类当成旗帜，罗汉的才能开始发光。不论什么人的能力都会被罗汉看穿，而且罗汉还能准确的将这些人安排到对的位置上。靠着这份能力和显赫的家世，就算罗汉完全没有武艺，也还是顺利当上了指挥官。就在他对游戏和军务都保持着不败记录时，他的同僚居然把他带去青楼找娼妓下棋。对，不是做色色的事，是下棋。别以为这种事情很怪，现实中就有人找应招妹打游戏王，打着打着，应招妹还越来越强，客人不再找他求欢，而是求战。回到凤仙身上，两位强者相遇，第一次在围棋盘上胜出的人是凤仙，而且还是压倒性的。面对这种结果，罗汉不但没有懊恼，还对凤仙那毫不留情的进攻手法感到痛快。在不断大笑后，罗门第一次看清楚人类的脸。这边不得不再补充一下，就我找到的资料看来，脸盲症没药医，所以罗汉能看清楚凤仙当成一种浪漫就好。
两人就这样不知不觉幽会了好几年。然而随着凤仙越来越有名，要指名他的价位也越来越高，就算是现在的罗汉也只能三个月指名一次。就在某一次的会面中，罗汉注意到凤仙正在染指甲，托盘上有着凤仙花和炸酱草。凤仙花的花语是不要触碰我，急躁。炸酱草的花语是喜悦，母亲的温柔。直男罗兰当然不知道这其中的用意。跟前面几次会面不同，凤仙很难得的询问了罗汉下次何时会来，而罗汉则回三个月后。下定决心要达成某件事情的凤仙，就以想要专心下棋为由，把见习丫头美美请了出去。房内剩下两人，凤仙在棋盘前主动跟爱人对赌，谁赢了就能得到对方的全部。不确定是出于什么原因，还是罗汉接收到了凤仙的心意，罗汉同意赌局，并选择了凤仙更擅长的围棋。然后吓吓的，两人就下到了床上。各位还记得动画第三集的猫猫说过，青楼女子会为了让心上人买得起自己，而故意梦游降低身价的故事吗？其实呢，在凤仙和罗汉对弈之前，两人都有想到可以让凤仙怀孕，然后罗汉就有能力把人娶走。比较不同的是，罗汉在想到这个念头的瞬间就立刻打消，凤仙则是真的执行了这个计划。凤仙之所以完全没有跟罗汉讨论就急着自干，估计是因为近期有其他客人打算帮他赎身。而就像猫猫说的，娼妓要不要怀孕是娼妓说的算，所有娼妓都会长期服用避孕药和多胎剂，就算真的怀上了，要在初期阶段打掉，方法要多少有多少。何况就算不是娼妓，普通女子也能轻易算出自己容易受孕的日子。凤仙的计划成功，罗汉也真的一发入魂。比较遗憾的是，人算不如天算，罗门受到罢黜，被家中的大家长派到外地游说，跟罗门要好的罗汉也无故受到牵连。本来罗汉以为自己在半年内就回得来，没想到一去就是三年。当罗汉看到了满满的书信以及被切断的大小小纸后，罗汉才总算搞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当罗汉跑到仓馆时，一切已经为时已晚，凤仙的陨落造成仓馆差点倒闭。身为主管的老鸨当然会恨死眼前这个让凤仙坠入爱河的男子，老鸨谎称凤仙已死，也绝口不提孩子的事。不死心的罗汉又跑了仓馆好几次，而就在某一次，罗汉看见了一名小孩，这名小孩的小指有着不自然的弯曲，再加上还往车的身边跑去，这让罗汉看清楚了小孩的面容，并明白他就是自己的孩子。然而不懂人心的罗汉就这么扑了过去，吓得猫猫从此有了心理阴影。在年幼的猫猫眼中，眼前就只是一个不认识满脸是血的流浪汉而已。为了让猫猫回到自己的身边，罗汉放下自己的兴趣，从此开始认真过活。罗汉从父亲手上夺走家当的地位，驱逐异母的弟弟，拉拢侄子收为养子，最后花了10年的时间付给了老鸨相当于2倍的赔偿金。钱到手了，老鸨这时才让罗汉再次踏入青楼。由于梅梅之前就常见到罗汉，接待罗汉的责任自然就落到了梅梅的头上。就这样，几个重要人物的关系就此定了下来。这边还有几点要补充，首先是罗门，其实罗门会去收养猫猫，不纯粹是因为猫猫是他侄子的女儿，而是因为在罗汉打开那些信之前，罗门就已经看过了一遍。看完信的罗门瞬间明白，是因为自己的缘故，才会间接导致罗汉和凤仙的关系就此破灭。在责任心的驱使下，罗门不可能丢下猫猫不管。罗汉之所以没有用更强硬的手段夺回猫猫，有一大部分的原因就是罗门可以信任。凤仙的状况相对清楚明了，生下猫猫后，凤仙的价值大减，也直接造成青馆的名誉扫地。为了活下去，凤仙只能什么客人都接，没有选择客人的结果就是不幸染上梅毒。还没病入膏肓的凤仙憎恨罗汉为什么没有把自己带走，凤仙切下了自己和猫猫的小指，并寄给了罗汉。如果在罗门第一次登门造访时，老鸨等人有向罗门说出实情，那凤仙那时还是有救的。可惜没有人会相信突然出现的前宦官。拖着拖着，凤仙不止外貌变得丑陋，就连心智都开始丧失，脑中几乎只剩下围棋。还念有旧情的老鸨并没有让凤仙恨死街头，而是选择将凤仙藏在客人看不到的地方。唉，我只能说这一切都只是不幸的悲剧。尽管在相隔17年后，罗汉成功把凤仙娶进门，但老天并没有留给他们更多的时间，凤仙还是在1年后逝世。罗汉是真的爱着凤仙，除了想将凤仙介绍给父亲外，还让凤仙成为了合法妻子。另外，罗汉还计划着要把两人的对局出版成书，并且大量贩售。跟两人有关的梅梅跟两人一样充满遗憾，她喜欢凤仙，也喜欢罗汉，也知道罗汉对凤仙的心意。我只能说，梅梅爱上了一个绝对不会爱上自己的人。罗汉大概知道梅梅的心意，但在罗汉眼中，梅梅甚至没办法用象棋来做区隔。我只能说，悲剧。
悲伤的话题聊得太多，来看点有趣的东西吧。在23话中，罗汉在听到了猫猫说自己是受雇之身，要当女儿要等合约满期后，罗汉就对人事露出了狐狸般的笑容。为什么罗汉会这么笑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猫猫以为自己是被人事雇佣，但事实是猫猫被劳保给卖了。猫猫看到的契约书和劳保帮他签的契约书并不是同一份。猫猫一直以为人事是没有淡淡的宦官，而一个宦官不可能会找自己当妻妾，所以猫猫就擅自认为这是普通的工作契约。站在罗汉的立场，他肯定更早就有跟劳保进行交涉。而在打听到自己的女儿被人拦湖后，罗汉自然知道猫猫签的是卖身契。这时候看到猫猫还处在误解中，罗汉就瞬间明白人事跟猫猫的关系丝毫没有进展，笑死。各位要明白，上述绝对不是单纯的猜测。难道你们都不觉得奇怪？如果猫猫只是找到了一份新的工作，她的姐姐们有必要把猫猫打扮得像棵圣诞树吗？姐姐们这是在为妖妹送行啊！人事倒是读懂了罗汉的挑衅，只不过他也不敢深聊话题。人事心里清楚的很，就算这样能得到猫猫的身体，也绝对得不到猫猫的心。所以人事不会动用权力和金钱来胁迫猫猫，买下猫猫也只是人事用来缩短跟猫猫距离的手段而已。看完了配角，最后来聊聊猫猫吧。各位要知道，继承两人之职的猫猫比你们想的更有料。早在年幼时期，他就知道自己给餐馆带来了很大的困扰，也知道这个凄惨的女子就是自己的生母。尽管猫猫没有亲口叫过凤仙一次妈或母亲，但从猫猫还是定期照顾凤仙的身体，以及暗示父亲要把凤仙赎走看来，猫猫绝对没有他嘴上说的这么无情。表面上不论原著或动画，猫猫都说想让美美姐姐被罗汉赎走，但事实上猫猫做了一连串的动作都是在提醒罗汉凤仙还活着。第一个提醒，当罗汉在餐馆内醒来后，猫猫就拜托美美拿出了一朵年代久远的干枯蓝玫瑰。这朵玫瑰是罗汉在和凤仙分别后一直被保留到现在的物品，它象征着凤仙的心意丝毫未变，以及暗示着有些花朵即使枯萎了仍依旧美丽。顺带一提，最早是罗门告诉罗汉玫瑰染色的方法。第二个提醒，在原作和漫画中都有提到，木盒里面除了有枯萎的蓝玫瑰外，还有一封信。这封信被猫猫称为对走马做出的最大让步。尽管不知道信里写了什么，但那八成是凤仙写给罗汉的信。猫猫会放在盒子内，就是希望罗汉能想起凤仙。第三个提醒，美甲。猫猫刻意将美甲的事情告知给梨花，让美甲在宫中流行。然后在下棋的时候，原作中的猫猫刻意用不擅长的左手下，其目的就是为了让罗汉注意到自己略为歪曲的左手小指，以及跟凤仙同款的指甲色。结合以上三个提醒，我们可以知道猫猫是在对罗汉说，如果记得当初的悔恨，这次一定要赶到凤仙的身边。所以说在城墙上翩翩起舞的猫猫代表了猫猫的柔和，目的是为了庆祝生父生母终于成亲。听完了这些，我相信各位应该都会明白猫猫并不憎恨罗汉。可这就怪了，人事第一次提起罗汉这个人时，猫猫怎么会露出想杀人的表情呢？这个原因其实很复杂，我大略分析了几点。一，从小的阴影。如果罗汉是用正常一点的方式跟猫猫接触，猫猫对罗汉的最初印象就不会这么差。二，罗汉老是想把猫猫从罗门身边带走，这对猫猫来说是个大忌，猫猫只认罗门这个爹。三，嫉妒罗汉的才能。猫猫是真的希望自己拥有罗汉的才能，或是希望罗汉能够好好运用这份才能。这边让我额外补充一下，罗汉是真的有料。各位还记得猫猫救了人事一命吗？其实猫猫能推理出人事有危险，一切都是罗汉在背后穿针引线。关键的三个事件，盐巴事件、仓库着火事件、金公司遗嘱事件，三个事件的背后都有罗汉的影子。食物中毒是罗汉向高顺提起的，仓库起火事件是罗汉率先在现场进行调查，金公司的遗嘱是罗汉直接透过人事委托猫猫调查。换句话说，罗汉早已猜到猫猫会去拯救人事，然后猫猫会被挡在门外。就像猫猫说的一样，罗汉会在那个时间点出现并不是偶然。要说比较遗憾的是，这场事件的最后还是没有完全朝罗汉的预想发展。在罗汉最初的预想中，自己会帮猫猫跟守卫沟通，然后自己在猫猫心中的好感度就会提高。然而千算万算，罗汉就是没算到，为了得到牛黄的猫猫，不惜嘲讽守卫也要闹出骚动，这造成猫猫被狠狠 K 了一棒。从罗汉生气的表情就可以知道，这完全是场意外。太过于算计的结果就是，女儿对自己的好感度不但没有提升，还间接造成女儿被揍。我只能说，赔了夫人又折兵。回到正题，
第四个猫猫会露出可怕表情的原因是，猫猫其实并不擅长表达自己的感情。快乐的部分，猫猫表现得非常夸张，像是第一个 OP 的舞蹈，就是猫猫得到一堆牛黄石的反应。至于表达负面的情绪，猫猫不会大吼大叫，也不会直接说出来，它只会露出好像要杀人的脸。不理解猫猫的人看到这张脸，自然会误会猫猫的感情。总的来说，就像猫猫说的，它并不恨罗汉，只是不喜欢罗汉这个人而已。如果猫猫、罗汉、凤仙三人都能更坦率一点的话，三人的关系也不会变得这么别扭吧？还是说，真不愧是一家人呢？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在这边先让我恭喜《药师少女》第二季会在2025年放送。啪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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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喜欢猫猫的朋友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、加分享。未来会有很高的几率继续聊聊这部有趣的作品。